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联物业 Cassie， 今天想同大家参观一个天宇海地下莲花苑的三房单位。这个单位位于天宇海的1A座，实用面积778尺，另一个243尺的花园。马上同大家参观一下个单位。门口位置设有洗手间，浴室方面亦是企缸的设计。单位属于特色单位，所以楼底方面亦都特别高。厨房方面是曲斜形的工作台面，操作空间亦都比较充裕。睡房的开即市井，所以家私方面都比较容易摆位。客厅连接户外大花园，闲时总可以招呼一下三五知己。正如的两间睡房同样拥有特高楼底，可以订做一些较为高身的家私。主人房经已配备一系列的入场家私。浴室方面设有浸浴的空间，同时有窗是明厕。如果你对刚才的单位有兴趣，欢迎随时联络我 Cassie 去睇啦。